第159頁1二鑑金光明經讚佛品第18爾時無量百千萬億諸菩薩眾從此世界至金寶蓋山王如來國土到彼土以五體投地為佛作禮，卻住一面，合掌向佛，異口同音而讚歎曰：如來之身金色微妙，其明照耀，如金山王，身淨柔軟，如金蓮花，無量妙相，以自莊嚴。隨形之好，光色其體淨潔無比，如紫金山，圓足無垢，如淨滿月，其音清澈，妙如梵聲。獅子哮聲，大雷震聲，六種清淨，微妙音聲，迦陵頻伽，孔雀之聲，清淨無垢，威德具足。百福相好，莊嚴其身，光明遠照，無有齊限，智慧寂滅，無諸外雜，世尊成就，無量功德。譬如大海，須彌寶山，為諸眾生生憐憫心，於未來世能與快樂如來所說第一心意，能令眾生寂滅安穩，能與眾生無量快樂，能演無上甘露妙法，能開無上甘露法門，能入一切無幻掘集，能令眾生悉得解脫，導於三有無量苦海，安住正道，無諸憂苦。如來世尊功德智慧，大慈悲力，精進方便，如是無量，不可稱計。我等今者不能說有。諸天世人於無量劫盡思度量，不能得知。如來所有功德智慧，無量大海，一滴小分。我今略讚如來功德百千億分，不能宣一。若我功德得聚集者，回與眾生證無上道。爾時順上菩薩即於此會，從座而起，偏袒右肩，右膝着地，合掌向佛，而說讚言：
世尊百福，相好微妙，功德千數，莊嚴其身，色淨遠照，視之無厭，如日千光，彌滿虛空。光明熾盛，無量無邊，猶如無數珍寶大聚，其名五色，青紅赤白，琉璃頗離，如融真金。光明赫奕，通徹諸山，色能遠照，無量佛土，能滅眾生，無量苦惱，又與眾生上妙快樂。諸根清淨，微妙第一，眾生見者，無有厭足。發金柔軟，猶恐着看，如諸蜂王，集在蓮花。清淨大悲，功德莊嚴，無量三昧，及以大慈，如是功德，悉以聚集，相好妙色，嚴飾其身。種種功德，助成菩提，如來悉能調伏眾生，令心柔軟，受諸快樂，種種深妙，功德莊嚴。亦為十方諸佛所讚，其光遠照，遍於諸方。猶如日月，充滿虛空，功德成就，如須彌山。在在示現，於諸世界，此白齊物，猶如訶雪，其德如日，處空明顯，眉間毫相，右旋婉轉。光明流出，如琉璃珠，其色微妙，如日處空。爾時道場菩提樹神，復說讚曰：南無清淨無上正覺，甚深妙法，隨順覺了，遠離一切非法非道，獨拔而出，成佛正覺。知有非有，本性清淨，稀有稀有，如來功德，稀有稀有，如來大海，稀有稀有，如須彌山。稀有稀有，佛無邊行，稀有稀有，佛出於世，如邱曇花，時一現已，稀有如來，無量大悲。釋迦牟尼，為人中人，為欲利益諸眾生故，宣說如是妙寶經典，善哉如來，諸根直滅。而復猶入善直大乘，無垢清淨，甚深三昧，入於諸佛所行之處，一切聲聞，身皆空寂。
兩足世尊，行處亦空。如是一切無量諸法，推本性相，亦皆空寂。一切眾生性相亦空，誑如深故，不能覺知。我常念佛，樂見世尊，常作誓願，不離佛日。我常於地，長跪合掌，其心戀慕，欲見於佛。我常修行，最上大悲，哀泣與淚，欲見於佛。我常渴仰，欲見於佛。為是故，憂火熾燃，唯願世尊賜我慈悲，清冷法水，以滅是火。世尊慈愍，悲心無量。願賜我身，常得見佛。世尊常護，一切人天。是故我今渴仰欲見，聲聞之身，猶如虛空。焰幻響化，如水中月。眾生之性，如夢所見。如來行處，淨如琉璃。入於無上甘露法處，能與眾生無量快樂。如來行處，微妙甚深。一切眾生無能知者，五通神仙及諸聲聞，一切緣覺，亦不能知。我今不疑，佛所行處，唯願慈悲，為我現身。爾時世尊從三會起，以微妙音而讚歎言：善哉善哉，殊神善女，汝於今日快說是言。一切眾生若聞此法，皆入甘露，無生法門。